一片肉3两重。选材跟制作工艺都极其苛刻的大刀回锅肉，被一家开了30多年的无名小店是炒出了极致，那该死的小香味儿，据说炒的时候隔着2条街都能够闻得到，所以生意太好，每天店里面的顾客都是人满为患。那么里面到底暗藏着什么样的奥妙跟玄机？下一步将会用详细教程为您一一分解，让您在家也能够轻松学会开店技术。那么首先第一步是12分讲究的选材。制作回锅肉的最佳选材是2刀肉。2刀肉位于猪后臀，所以我们准备一整块的坐臀肉。可能很多人吃了几10年的2刀肉，但却没有真正的买对2刀肉，买到的大部分则是头刀肉。坐臀肉的边缘位于猪尾巴的位置，其实它的肉质结构是比较松散，并没有内侧肉质结构紧实，而且也比较肥，可以说是肥多瘦少。所以严格来讲，这一部分并不算2刀肉，只能算是头刀肉。而真正的2刀肉是位于边缘部分15公分的位置，所以首先去掉边缘部分的位置。而所得到的就是真正的2刀肉，这个部位的肉质紧实，球不起沉，而且是真正的3肥7瘦，因此这就是回锅肉制作出来的肉质口感好，肥肉肥而不腻，瘦肉瘦而不柴的核心关键。那么看到这里，咱们下一次买肉就不要被忽悠去买头刀肉。下一步处理掉猪皮上面所残留的毛根，切记是用刀刮而不用火烧，否则高温的炙烤会严重破坏猪皮的质地，而影响成品口感跟卖相。处理干净过后，准备一盆清水，然后将处理好的2刀肉放入清水当中进行浸泡。浸泡的时间为1个晚上。这一步的目的主要是为了浸泡出猪皮毛孔的异物跟杂质，同时还能够浸出肉质当中所残留的血水，来提升成品的肉质跟卖相。同时中途尽量更换2次清水，那么这样效果会更好。浸泡好了过后，凉水下锅进行焯水，加入去腥材料姜、葱跟少许的高度白酒，然后用大火烧开，烧开过后撇掉3层糊末，再加入少许白胡椒、红花椒，让谨慎的腥异味无处遁形。再持续将肉炒到6到7成熟。这样做的目的，一是为了让肉质挤压出多余的水分，从而让成品的肉质没有太重的水汽，会更香。其次是让肉质预热过后收紧，从而让口感变得更加紧致、紧实，不松散。还有更重要一点就是焯烫过程当中一定要采用中小火，而不用大火，否则肉质会过度脱水而导致绵柴，而且火候过大还容易将肉质煮散。将肉煮到6到7成熟过后出锅，然后将肉放置自然冷却过后再进行切，这样一是不容易切散，二是冷却过后充分定型，切出来的成型效果会更好。将肉放置冷却定型过后进行改刀切片，将肉片的厚度尽量保持在3到4毫米为最佳。切肉的时候尽量朝着一个方向，这样就不会因为来回拉动而产生刀纹。所谓的6到7成熟，也就是肉切到1/3的位置还有红心，那么这样的肉质才不会过硬。同时每一片肉的重量大概能够保持在3两左右。接着准备火料蒜苗。蒜苗是属于冬季蔬菜，所以冬季生长的蒜苗能够赋予其更浓烈的蒜苗清香。然后将蒜头拍破，再切成小段儿，蒜叶也切成长段儿，再将蒜苗跟蒜叶分开装。下一步准备少许豆瓣酱，尽量采用2年以上的陈年豆瓣酱，那么香味跟色泽会更好。这样豆瓣剁细，以免豆瓣跟辣椒的粗颗粒而影响口感。然后再准备少许黑豆豆豉，将豆豉切细，这样能够避免粗颗粒影响口感，同时有利于更好的激发出豆豉的豉香。然后再准备少许的甜面酱，加入料酒1勺，再将其稀释化开。再准备少许的红酱油用于辅助提色。那么所有的主辅料准备完成过后，下一步开始操作。先在锅里面加入半勺的菜籽油用于增香跟增色，再加入猪油半勺，那么这样炒出来的肉会更润更香。加入底油能够让肉快速均匀的受热，并且完成排油跟成熟。将油烧热过后，直接放入切好的肉片，然后进行翻炒。回锅肉其实也叫熬锅肉，所以炒制的目的有2：一是为了排除多余过重的油脂，防止油多生粒；二是为了炒出多余水分，激发出肉香。将猪肉煸炒出多余水汽，并且开始微微出油的时候，加入准备好的豆瓣酱，炒出酱香跟酱色，并且让酱香跟酱色附着在肉上面。那么这样一来，肉的香味跟色泽将会瞬间得到升华。
等肉充分的吸附酱香跟酱色过后，再加入准备好的豆豉，继续翻炒，激发出豆豉的豉香，然后再加入准备好的甜面酱，同样翻炒出酱香跟酱色，并且融入到肉质当中。接着加入红酱油几滴，修饰一下妆容，让肉质卖相变得更加迷人。由于豆瓣酱、甜面酱、豆豉都自带咸鲜味，所以不用添加增咸增鲜的调味品。接着加入切好的蒜头，炒出香味，将蒜头炒至断生。接着下入蒜叶，再下入3-5克的白砂糖提鲜和味，持续翻炒，将砂糖炒至融化，将蒜叶炒至断生，并且激发出蒜香，然后融入到肉质当中。最后再沿着锅边淋入少许清水，用油温激发出来的水蒸气，让此时略带干瘪、略微干硬的肉质吸收蒸汽过后回软，从而让肉质口感发挥到极佳的状态。等水蒸气挥发过后出锅装盘，此时肉质当中的油脂大概会缩水掉20%到30%，这样就能够做到油但却不腻。最后淋上少许底油，香味卖相瞬间升华。那么一道外表看似粗犷，实则制作极其细腻的大头回锅肉正式制作完成。所以看到此处，建议您一定要转发收藏起来，为家里面正在减肥的成员做上一道，那更是一绝。同时我不知道您馋没馋，但我的哈喇子已经流了好几次。来上一口，这该死的小香味跟口感，那么最后只能用一个字总结：绝。